吃光了吧。阿好，一人阿歹，人也低。我想还是要再次的谢谢我们局长，他说因为我们林世界是我们的无形资产保护的团队，108年我们的毛大师过世，那刚好一年，今年是他1周年庆哦，也希望说能够有一个我们的林世界的一个毛大师的一个展览哦。那在这边还是要谢谢所有的这个协助这次展览的所有的好朋友们，那一口道尽千古事，十指弄成百万兵哦。结果我也在用形容，咱布袋上贴切。咱早期呢，无像即马有遮尔济即个修行哦，大概就是用来即个看布袋戏啊，看大戏安尼，是咱真重要即个陪伴我们的欢度时光哈。那毛明湖先生在咱1938年一直到2019年，是咱中华关的水人哈。那13岁伊都拜师学艺，去咱新世界陈俊南的这个名下。那1947年，家己来筹组闽世界掌中戏团。那主要是以咱台湾英雄人物的故事做脚本吼，开始创作着咱闽北最的这个风魂系列新兴的一个戏曲戏目。把咱西西凤家咱的这个廖天丁的故事，来搬上这个戏台，开创着咱台湾掌中戏发展的这个新的这个世界吼。当然在这对我们的中华这个布袋戏有很大的贡献。那除了毛明湖大师以外，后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毛妈妈这也是一个台湾的这个布，我们中华的布很多的这个剧本啊，也是毛妈妈来写的，我们给我们都鼓励一下。现在电脑日高月30一直到我们10月18日我们的这个电脑分做五大区，把咱前后闽世界甲咱的毛大师的这个会使讲吼，拢这个介绍了真清楚吼。咱这个就是讲，咱的这个10月初3下晡2点，伫咱的这个头前广场吼办这个复古的这个摊贩市集吼。下暗7点有咱的这个文化局特别挂经费来邀请着咱这个闽世界播出咱的这个毛明湖的这个生平剧的这个公演。那剧情呢，上重要是要来叙述我们毛明湖先生啊，一位人创立的这个布袋戏团，一直到第3代的这个故事哦。我相信经过这个展览，经过跩这个故事吼，一定有法度给咱更加深刻的了解咱这个布袋戏哈。咱目前咱的这个小学，咱的这个社团，也是讲咱本土这个教育，慢慢慢慢把咱的这个国家，把咱的这个南管、北管，以及咱的这个布袋戏，慢慢有放入到咱的这个国小的这个教育里底。未来嘛，要拜托咱的这个团长哦，加咱的这个大师，有机会给来咱的这个学校，让我们能够把传统的一些宝贝能够继续向下扎根。大家再次感谢咱所有参与我们今天开幕的好朋友们，也欢迎大家咱继续哦，招呼较侪朋友来进入这个展览，到10月18日进行。拢会使过来，实在咱闽世界，实在咱毛明湖大师哦。很高兴哈，今天能够来参加我们毛大师的纪念特展。那之前小玉在邀请我的时候，其实我对闽世界不是那么了解，可是今天要来的时候，我有特地看了一下。那也希望就是说这个文化的传承哈，到闽世界现在已经第3代，那当然就是代代相传。